变化最大的照片，就是减肥前嘛，然后这是后来嘛，这变化很大。减肥是高一，从94公斤减到70，每天的运动量就特别特别大。中午打一个半小时篮球，放学打一个半小时篮球，然后下晚自习跑2000米，然后跑完2000米之后回宿舍，在因为那时候夏天，然后。就是我把窗户都关上，然后开30度的热风空调，然后在里面可能再做一个小时，比如说仰卧起坐、平板支撑、什么转体这种。周一到周六每天都练，周一胸，周二练背，周三练肩，周四练二三头，周五蹲腿，然后周六可能会再练个肩，或者再练个胸，就是再强化一下可能自己稍微弱一点的部位吧。这是在冲什么？这是支链氨基酸，锻炼的时候喝的，代替水了。这个能减少你肌肉流失，都是身体必备的东西，所以不会有什么副作用的。腰带，然后再换个衣服。OK，so 现在 time to gym， 该去健身。我觉得我去健身是其实跟篮球有一定关系，因为刚上大学我大一的时候，其实我那时候不健身，打比赛啊，或者说平时我们可能在球场跟朋友打球，就会感觉很整个人很脆，就是别人可能撞一下就会没劲儿这种，然后别人就跟我说你这么高个儿不应该啊，说因为他们可能看出来你肩膀也挺宽的，应该有劲儿这种，后来说要不要尝试去稍微提升一下自身的力量嘛，就后来发现可能现在对健身的热爱可能会大于篮球。我最开始也是从不会，然后慢慢问别人啊，然后慢慢去学，因为没有人是天生会健身的。我最开始知道这个学校这个健美比赛是我大二的时候，他们那时候已经比完了，然后当时就跟我一个朋友，我们俩老一块健身嘛。然后我说要不要大学毕业之前比一次，当然 OK， 但是我去年应该算是真正开始系统性的，比如说冬天有一个增肌，夏天有一个减脂，有一个这么系统性的健身的一个周期吧。你开始准备备赛之后，就你的训练强度包括你的就是投入的程度就跟平时就不一样，你平时可能觉得我练，但是我可能到了我说哎，我今天有点累了不想练了，然后就休息了，但是备赛的时候是不行，就是我可能我再累我还是得坚持练，我必须得把可能这个动作做完，尤其是到比赛最后两周的时候会一天两练，早上8点起来要去练一次，然后下午再去练一次。每回热身的时候我的肩关节会稍微多热一点。准备比赛那时候我周围的朋友他们都知道，我每天中午去食堂买10个鸡蛋，晚上去食堂买10个鸡蛋，对，我一天最多吃23个鸡蛋，然后1个蛋黄。后来那个食堂大妈都每回一看说，小伙子你怎么又来买鸡蛋，说一天20多个不能这么吃，我说没事阿姨没事。我每回在做引体的时候感觉压力特别大你知道吗，因为练完之后你看自己什么样子，你再突然一看他，就是那种放弃健身梦的感觉。周围跟我关系好的朋友，就他们吃外卖吃食堂就看我在旁边就吃10个鸡蛋，就咔咔这么吃，然后饿得不行就喝水，就每天基本上能喝可能4升水左右吧，就为了顶嘛。但是就想的是可能因为之后等大学毕业之后其实你也不一定会有机会说再去比赛啊，再去好好准备这么一个东西，所以说唯一努力一次我说就好好准备一次了。对于我来说，
健身这个东西现在就跟所有人，比如说我每天要吃饭喝水是一样的。很多人会觉得说，哎，我今天要健身，好累啊。那对我来说，我说，哎，今天该健身了，就这样。今天该练什么部位什么这种，就已经很日常了。基本上夏天能保持这样也不错。举止低的话，就相对来说低一点的话，就是胳膊就爆血管。所以我朋友老跟我说，说我这样的话去医院护士应该会特别喜欢我。